高端智能马桶更换微波感应器 ，Intelligent Toilet replaces the microwave sensor。注意，拆机前请先断水断电，避免发生意外。第一步，用十字螺丝刀拧开马桶后面的固定螺丝。第三步，将上盖部分与主板连接的插头拔掉后，移开上盖。第四步，将上盖放置好，解开缠绕管，拧开微波感应器的2颗固定螺丝。第五步，拿取新的微波感应器放置好，拧回2颗固定螺丝，凌乱的缠绕线管缠绕好。第六步，将整机上盖放置在底座上方，将上盖上的插头插到主控板相应插座上。然后将上盖放置到位。